掌声有请。男嘉宾鲁先生24岁，来自河北，个体；女嘉宾陈女士24岁，同样来自河北，是一名文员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你有多高啊？有2.03米。2.03米，你多高呢？我1.6米。你们俩走在街上也有很多人看你们吧？对。啊，照片里说是社交软件上认识的，是吧？你当时想到过他这么高吗？没有想到过。带他出去走有安全感吗？特别有安全感。是，但是对这人有安全感吗？心里？现在是没有了。他都做了哪些事儿让你没安全感了呀？他吧，特别喜欢和朋友去 KTV 唱歌，但他去的太频繁了。啊。他跟我说他参加一个唱歌比赛，然后自己一个人练歌，不带朋友，管我借了500块。我当时也没多想。但是我发现自从借完之后，我就总也见不着他人。我给他打电话，我问他在哪个 KTV， 我过去看看你总行吧？他就一直支支吾吾的，我就挺郁闷的嘛。就跟我闺蜜提了一下这个事儿。我闺蜜说：“哎，你是不是傻呀？他明显就骗你嘛，没准又是跟朋友去玩了，是吧？”我是去玩了，但是我一个人去 KTV 没意思啊。这里边不是你唱歌，你问人借钱去唱歌是几个意思啊？因为当时我没有工作，没工作你去唱什么歌啊？我喜欢唱歌。唱得好吗？唱得很好。来唱2句。一次就好，我带你去看天荒地老，在阳光灿烂的日子里开怀大笑，在自由自在的空气里吵吵闹闹，你可知道我唯一的想要。你做过那个音乐 DJ 的，唱的怎么样？特别有诚意唱的终于明白你为什么能打动女孩了除这还骗过你吗？当时吧，我想着办张健身卡，我们两个一块锻炼。那天我在健身房嘛，问他你要不要一块来，他说他在健身房呢，但我找了一圈都没看到他人我说你给我拍几张照片过来，当时他又不说话了。当时吧，他说让我去健身房，我这人嘛，你别看个儿高，但我懒，我正好在网吧打游戏呢。他一跟我说你在哪儿，我就想我就说健身房嘛，我别说网吧了，说网吧他不更生气吗？他说你给我拍张照片，我赶紧出门，我打车我就去健身房给他拍照片。他还好意思说，他不知道我在那块等着他呢。他抓住了抓住了。这种事儿还很多吗？挺多的还有什么？有一次吧，我就跟他说提升学历的事儿，他是专科。但是我的父亲呢是从事教育专业的，就是对我的另一半吧也有一定的学历要求。我跟他提了，希望他能够专升本，他答应的特别好，结果他又没给我去。我说我给你报一个班吧。你花钱给他报班？对，因为想着是为我们两个将来一起共同努力嘛。结果他说你直接把钱给我，我自己报不就行了吗？给了吗？给了。报了。我以为他是报了呢，结果我发现他竟然在外地跟朋友玩。当时吧，他说让我学习的时候，正好跟朋友说出去旅游，我也不能跟他说出去旅游啊。但是我报是报了，但我报的是那种就是晚间可以上夜课那种的，但是我没有去骗他，这钱确实有一部分是学习了。是，确实是学了哈。就拿人钱这么学有意思吗？我没管他要是他给我的吗？给你就拿啊？就这个发现这么多回，你还不跟他分手啊？因为他是我初恋。您这位伟大的初恋后来又对你做了一些什么呀？他说他跟他姐姐合开婚庆公司嘛，想要1万块钱。我就问他是什么姐姐，他说是他亲姐姐我说那一块咱们见面吃个饭也挺好的是吧？他就不让我跟他姐姐见面，我就一再的逼问，他才说那是他认的姐姐我说那你认姐姐打个欠条总可以吧？因为这事他又跟我急眼了。打欠条，我俩这关系还得打欠条？你俩啥关系啊？男女朋友啊。那就可以不打欠条。钱给了吗？我给了1万。打没打欠条？打了。有欠条就行。但是刚开始那个婚庆公司他盈利也不是特别好慢慢赚钱了之后，他先想到的是把钱借给他朋友，并没有还我。因为当时朋友问我手头有没有钱，正好当时我刚回来这点钱，他也不着急要，我就没往他那块想，我直接就跟我朋友了。现在钱还完了吗？他陆陆续续的差不多吧，但是还剩一点。就是因为这个事儿，我就感觉
他报复心就特别强。不就让他打一次欠条吗？然后之前我坐出租车，正好微信里边没有钱了，我上让他给我发个10几块的红包，这他也让我给他打个欠条。谁让他1万块钱让我打欠条？我这不打平了吗？可以啊。那他1次2次行，他还次次这样。我这不跟你开玩笑呢吗？开啥玩笑啊？逗他玩是？人家把你当恋人，你是逗人玩的是吧？今天为什么来呀，姑娘？还有一件事吧。还有呢？我最忍受不了了，他居然在婚恋网上发布消息，显示他是单身，而且他要求找他1.7米以上的女生。其实吧，主持人是这样的，因为我妈吧知道我们俩之间的事儿，但是知道她的身高跟我身高不符合，完了想让我找一个1.7米左右，但是我还不想去抛弃她，不想因为我不想抛弃她。对，因为我妈妈这句话，对，她不把你扔了就不错了啊。来，就这样吧，就是我不想就是抛弃她，我想因为就是先跟我妈应付一下，然后通过这段时间，我想让他俩感情好一点。但是主持人，我觉得他母亲只是通过外表这样断定的话，特别。你的意思你还想跟他好呢哈？母亲归母亲，我挺舍不得他。那你今天为什么来呀？就是想让他改他身上的毛病。今天是不是还有人陪你来啊？你闺蜜也来了吧？对。来，我们请上闺蜜啊，闺蜜聊聊。来，在哪儿呢？有请，一直坐在那儿呢。好。说如果没有你，这姑娘都没勇气来，是你给她压来的是吧？她太相信那个男的了。你不知道。每一次跟他说这个男的不好，他当时觉得好像确实这样那以后要跟他说，以后要怎么样。结果第2天去见了他，什么都忘了，特别开心。姑娘，你是不看好他们是吧？我是觉得他对我闺蜜不好。这叫闺蜜，发现问题有勇气把它说出来，这叫好闺蜜。我这儿有一个广告，还挺好的，我就说了啊，好闺蜜一定去伊贝诗保时捷。闺蜜拼团加10元多一套，这个礼物啊，我就送给你姑娘啊。这男生就一点好都没有吗？这男生他刚开始我是觉得他挺好的，那个言语上也挺好的。然后呢，我还看着他在街上这么大一高个儿，蹲下来给他系鞋带，就是总是感觉。他们俩相处多久了？1年。就这么反反复复就骗他了？就是我闺蜜每一次跟我诉苦，我就觉得你干嘛还要跟着他呀？听明白了。您回去吧，谢谢啊。那礼物就做人到时候送给这姑娘啊。你坐那儿吧啊。你觉得你闺蜜说的话有道理吗？有道理。那你有勇气吗？看她表现吧。我的天哪，这就完了。喜欢她吗？要娶她吗？娶。你妈不同意你也娶？那也娶。你不怕你妈听见？没事。你信吗？相信。我的天哪！好了。3位老师，你们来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看这男生个子高2.03米是吧？个子高，心眼儿也多，而且你知道你的心眼儿多是那种的小聪明。最让人受不了的就是在爱情当中耍心眼儿，图什么呢？没图啥，就是为了不让他伤心难过，所以说。为了不让他伤心难过，那你在心眼儿多的同时，心眼儿也够小的呀。人家让你打一欠条，你让人打无数次。这个就跟他逗玩呢。你这么大一个子，你觉得逗人小姑娘玩好意思吗？我觉得首先啊，如果你真的就是能做到你刚才说的，以后要娶她，我觉得这都太远了。先说往近了说，能好好跟这姑娘在一起，好好的待她。你如果要是能做到这一点的话，你已经成功一大半了。但是我觉得，基于刚才你的描述，我觉得你做不到。你知道你要首先怎么改变自己吗？你喜欢的东西要靠自己的努力去得到。你喜欢唱歌，你要靠自己挣到的工资再去享乐。每个人喜欢的东西都很多，但是不劳而获去得到喜欢的东西，那叫什么？欺骗，对吧？咱做人得先正直，有责任，有担当，让自己先独立起来，再去谈爱情，再去谈保护别人。对于女孩来说，我觉得你一直在说一句话，初恋，初恋，他是你的初恋，初恋就像毒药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就你不能说把初恋当成一个杠杆，就是因为你是我的初恋，所以我不能跟你分手啊。初恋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初恋基本都是失败的。而且还有一点，我觉得你在享受爱情的过程当中，要先明白一点，怎么样爱自己。女孩最重要的就是爱自己。
你爱自己，别人才能爱你。你如果一味的就忍让、退步、付出，然后觉得这是我为你牺牲，我对你的爱，表现我怎么样爱你的这个心的话，你到最后只会让别人觉得你很轻浮。先冷静，看他做什么，再决定要不要继续在一起，好吗？好，谢谢。谢谢沙老师。女孩呢，刚才呢有一点其实打动了我们所有的人，这是我的初恋，初恋都是美好的，也是不舍的，更多的是一份习惯。兄弟，每次看到这么一个娇小1.6米的一个小姑娘拿出真心给你，你还一而再再而三的欺骗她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如果你真心的珍惜这个女孩，那就少一点套路，多一点真诚。说到这儿，我就题外话，你现在的工作是什么？开了一家婚庆公司。你想，你是给人家制造幸福的人，你是给人带去温暖美好的人，那首先让你身边爱你的人，先让他去温暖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宇东。来，涂老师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一句话？7尺之躯不如7寸之面，7寸之面不如3寸之鼻，3寸之鼻不如1寸之眼，1寸之眼不如1点真心。如果一个男人对你没有1点真心的话，他长个100尺又有什么用呢？但如果一个男人即便只有3尺，他对你有100个真心，你想想，你跟着谁更幸福？这个男生说，他所有的套路都是为了让你不要伤心难过。在我看来，你只是为了让自己好过，骗别人的钱去唱歌、吃吃喝喝，到网上去把自己登记成一个所谓的单身男士，要找一个1.7米的女士。我就不信那是你母亲逼的，即便是你母亲逼的，你母亲也不可能细致到要追踪到网上去核实你登记了这么一个信息。那信息100%是你自己填的。你所做的这一切有一点是让他好过吗？不，你只是让自己好过，你只爱自己。我对你的规劝是：第一，做一个男人要有骨气，2.03米的个子大概有200来斤吧，没有点骨头是撑不起来的。没有骨气的男人一文不值。第二，有点诚信。没有诚信的话，不光是女朋友会离你而去，别人也不会相信你的话。第三，你看看你身上的这个脂肪比重已经严重超标，如果你再不锻炼的话，你这个身体你到30左右的话，你可能站了10分钟左右你就得坐下，你腰会受不了。诚信做人，锻炼运动，别这么大一个个子走出去，站在一个1.6米的女生面前，我感觉你还不如这个1.6米的女生要高，相反，你比她要矮得多。我所指的是人格上。初恋一般都是你情感的奠基人，而你将来风雨同舟的同路人一定不是初恋，尤其是像你这种性格的女生，太善良。你说她对你很好，她哪对你很好？我肚子痛的时候，她大半夜的就去药店给我买暖贴。你们认识多久？认识了1年多。这件事情发生在前半年还是后半年？前半年。你看，前半年对女生的好都是爱情的技巧，后半年对女生的好才是生活的本来。几乎所有的男生在追女生的时候，前半年都很好，知道吗？别忘了，一个男人无论对你怎么好，却时时刻刻在欺骗你，那也只是温柔的陷阱。我看得出来，这个女生比较单纯，但是你只要抓住一点，就是这个男人要对你有1点真心才行。我们所说的话并非虚言，包括你的这个闺蜜，虽然她们没有说得很直，我的意见就是直接离开的，对你对她都是一种成长。但是我知道你肯定不会离开，所以我也说给电视机前其他类似于像你这样的女生，你再这样在她身边继续做下去，扮演一个所谓贤妻又或者是良母的角色，她是一时半会儿改不了欺骗你的毛病，因为你除了温柔之外，没有你的杀手锏和底线。听明白了吗？记住啊，找男人不要看个子，
要看是否有真心。就这样。男生真的要注意锻炼身体，就个子那么大，你各种负担啊、压力都会很大，膝盖啊、心脏，你老这样不行，你老说谎也有心理压力吧？打着游戏打得好好的，突然打一车跑到健身房去了，我在这儿呢，哎呦喂！你想想这些，你还能出来吗？不能再出来了。这就对了啊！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真情60秒。我知道我做这些都是错的，而且我承认我骗了你，耍一些小聪明。我为了你，我来了这个节目。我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如果你愿意回来，我会改掉我所有的毛病。希望你能相信我，给我一次后一次机会，保证能成为你心中里边那个男人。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再相信你了，你一次又一次的，我不知道以后还能有多少次。浪子回头金不换，我相信你能相信我。那你要是以后还骗我，你怎么办？我赶上这个节目，我就不敢再欺骗你了。我觉得真的对你没有话好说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回头。好，回去吧，注意身体啊！谢谢两位，请回。在自由自在的空气里吵吵闹闹。来，请关门。闺蜜啊，该坚持坚持。我觉得真的好朋友或者叫好闺蜜，就是真的说自己的意见，合适就是合适，不合适就是不合适。好了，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TV 剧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这姑娘可别出来了，请开门。我们的爱情到这来，刚好剩不多也多少，还能忘掉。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好。跟那姑娘道一歉，然后回去好好反省一下，锻炼身体，都准备好了再开始下一段恋情吧，好吗？啊，跟人说再见吧。对不起，我不该骗你。哦，一切后果都是我自找的啊。回吧，谢谢你啊，谢谢，请回这边啊。